范冰已经追来了，好，过来，过来，偷车包来，走。那么快的，啊！现在看一下，我再把红军队，走走走。电话已经讲正常。啊，是啊，唔通阁再只丢电话，紧走紧走，紧紧紧。另外找，找无半人。万来一卡步，空将军、中将军，听令。在下。准备打平天柱城，放火烧。主公，这拢是怪你唔听我的话，早我都甲你讲过啊。铁木里伊是一蕊有刺的玫瑰，只会用的形象，千万你都袂用去卡味啊。老君叔啊，老君叔，也唔过我足奇怪，愈有刺我阁愈有趣味呢。你错了，这场大火并不是铁木林放，不是色狼啊，陈幽良。哼，哇，老君叔啊，你是还无找到一个国光大兄啊？哈，我不是跟你讲过啊，变去啊。当初啊，我去参加我大兄的婚礼，我娘子已经讲好势哦，伊惊伊阳关刀，我惊我的独步桥，伊怕伊的天牢，我个人怕个人的天牢哦。你是安怎？你莫生气，就算讲我冤枉你，总有一天你会相信我的话。我话我来讲，对啦，我遐阁两个宝咧，啊，怎样救人救宝，我不来救人伊。主公，啊，主公，老师，你讲啥？不去，免去，你是有在反常无？这声主公来去哦，有啥物危险，我负责袂起呢。三年早都已经算准主公有结束，不过你放心。关山林自有办法。我今仔紧，恁就做我袂叫啦。奇怪。
头军师刘铁云，竟然也捉弄我一阵，离你逃脱。今仔日，你的高头军师无在你的身躯边啊吼，你就难夺我的掌了。死掉喽！来啊！是。万罗之气。是。Yeah.
那是老身的心机妙算哦，事先用移花接木之计。老大，你这条命早就向阎罗王报到啊啦！知啦知啦，卖提啦。主公，你唔知还阁会记得，咱顶一帮要上燕京休客栈，遇到何明林来偷袭，也阁有罗高桥突然间有骑兵来攻，这全部拢是陈友良一手做出来呀。今日拢总清楚啊，清楚阮大兄来做人。既然阮阿兄都无爱治我这个小弟，我今日去我嘛无要治伊啦。哎呦，老先生啊，头前的那是不是个兵马要来杀人啊？你唔免惊，你放心，这唔是敌兵，这是五虎将在找找主公的声音嘛。是啊，阮阿兄弟来啊。是啊，来，带我来。变了啦，这嘛无人要阿抬，我就搁你按，我怎家己安行啦？大哥，大哥，文叔，你平安无事？大哥受惊，可是我这辈子啊，我大大惊，我有惊无险吼，应该在谢天谢地啦。啊对啦，做现地啊，地州下一个火烧，啊我有两个宝，跟阮丈人排因咧队咧。大哥你放心，那是两位大嫂，拢已经安定在安全的所在，吼、哦。只是贵王爷因全家受害。是啊，阮咧队丈人排起来哦。是。拢是分我无能啦，无倒去救因两个翁仔宝，实在这拢我的罪过。唉，生死由命。这是贵主兄伊的劫数，请主公节哀顺变。地州城地破，目前最重要，咱也是另找一个所在，通我重整旗鼓。好啦，从今以后，你讲啥我都听啥，一切拢予你安排就是啊啦。安尼是上介好啊。对啦，主公你的出生地是在伫个河牛关，不如咱就选择河牛关另起炉灶。好、哦，对啦。文叔啊，我怎啊想讲，英军拍了五军已经起一半军啦，啊，你搁算一下较清楚，是毋是阮的歹大兄会过来甲咱偷袭？袂，这你放心。陈友良以为讲，主公你已经是死在伊的掌下了，吼、哦，伊的心腹大患既除，现在早已经都班师倒转去，今嘛正在伫个青王青帝。真好，真好。今仔诸位来投降本王，算是明智的选择。你即马来拥护我，有朝一日我陈友良若是拍天下，攻破燕京，恁大家一定予恁高官显著。我来应我帮个忙。真好，在今仔日这个盛大的场面，我要甲恁讲一挂以前积极的往事。会记得有一摆。我从家村的半边鱼带入去江中，哼，想袂到伊买半边鱼，竟然还阁活嘞啊！不但如此，我记还阁有一摆，树顶一只乌鸦，竟然会开嘴讲话啊！你敢知影？迄只乌鸦是讲啥物？是讲啥？哼，迄只乌。开嘴讲话，既然讲陈友良拍天下，蒋乾坤坐，哈！如今我陈友良果然得着半天下了。哼，这是八龙凤凰坐天，凤凰坐天。
哼，朱元璋啊，朱元璋，即嘛就算讲老票，阮要拥护你，也只好伫个阴间拥护你。你若搁再投胎转世，也都爱等二十年后。我祝福你伫阴司地府好好安息。拜秘书，何娘，我们上拜堂来。你已经做王啊，我就唔敢认你啊！哎呦，那什么王噶，唔什么王，咱永远嘛是输赢地，噶唔是嘞？啊，那就跟我客气，啊，那拢无看输啊！啊输哦，啊输，透早就去化缘啊啦！输去化缘，哦，安尼遐拄啊好，啊你无要紧，我搁住在家等你嘛。最要紧的话，爱介绍我咯。这两个哦，也是我的结拜兄弟，啊，这两个就是我的某啦。这大啊，这细啦、啊，我们今仔住喺咱的房间室啊，你给我准备新房给因住。嗯，是，哎，请，请，请。你哪落去？你哪好休困啊？是。
来来来，真的，你可以比到他哈？哎呦，啥？哦，原来就是病空师娘。是啦，哎呦，王爷公啊，是的啦，是的啦，王爷公啊，较早我都安尼较袂晓想吼，啊有对不起你的所在，希望王爷公你吼大人大量，莫跟我计较。我唔敢阁后背来啊！请你原谅，请你原谅。好、哦，你还过会记较早你去有无？我好嘞。啊，我这回来的目的是要报答师父呢。啊，你是想要倒来去？你俩做伙来报恩是无？你唔是要找我报仇哦？哎呦，三八啦！啊，咱好歹嘛是师兄弟。对，嗯，讲安尼就影。转去啊，哼，去啊，我啊，这块怎啊，让我给顶起来哩？我才慢来一步，有我才转去啊。阿弥陀佛，现在现在，唔通乌白乱来，绝对袂。王爷，我拄只后抽一支签，是关于王爷你的鉴定，请看。好。凡开国必有成，历尽沧桑难定定，统一天下应天命，大明帝都选金陵，大明帝都选金陵，哇！